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迅维老徐，在这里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显示电源在安卓的主板上面如何的快速识别。首先，电源跟显示是结合的，也就是我们叫显示电源，有些人叫显示芯片 ，display、LCD、LED 都指的是显示屏。显示器，还有我们讲的显示电源是指用来给显示屏提供供电的芯片，俗称为显示电源。我们的显示屏它有两种，一种屏是背光屏，一种是蓝光屏。这个图里面大家能看见是一个 PF31 的一个芯片，这个 PF31 是一个代码，等待看的时候，这个芯片的周边你会发现有很多的电感，这个芯片呢是属于蓝光屏的显示芯片。那这个芯片我们怎么能一眼看出来它是一个显示芯片呢？第一，它被三个大电感围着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三个大电感它分别代表着三路供电，显示屏的三路供电，我们常见的 LVDD、ELVDD、ELVSS， 这是第一个特点。第二个特点，常见16角的正方形芯片，这是前期的产品是用一个16角的正方形，你看银角，这是第一角，1 2 3 4 5 6 7 8 8 12 16，用16个角的芯片是个小正方形。从这两个方面可以判定它是一个显示芯片。第三，看表面的代码，这个代码不是实际的型号，我们叫 PF31 啊，是一从三个大电感包围，常见16个角的正方形芯片，有表面的代码，表面代码有 PF31 32B， 有呢 DOS0405 啊，还有呢 TPS65633 TPS65634啊，这个是现在的机型开始用的比较多，是用 BJ 封装的芯片，它不再能看见16个角，外表看不见的。这种呢 ，BJ 封装的芯片，它同样有第一有三个电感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有三个电感，有它表面有型号 TPS65634A， 这是芯片型号，所以它不能用第二条去判断，第二条16个角。在这个机器里面是不适用的，所以这么一、二、三这三个特点当中，只要满足其中的两个，就可以能知道它是个显示 IC。那背光屏的跟蓝光屏有什么区别呢？首先，背光屏里面显示 IC 之外，还有一个 IC 是背光 IC 啊，显示我们叫显示电源和背光电源。它有什么特点呢？首先第一。一个小长方形的芯片，是个小长方形，不是大长方形。边上有一个大电感，这个主要用于它的储能上压，我们叫显示电感。第二，表面有代码或者是型号，如果是代码用个 GR， 然后型号呢，一般常见有 TPS65132， 还有 LM36274。有 TPS 系列和 LM 系列，像这一个 TPS65132A0 就是显示 IC。 第三个，华为的显示背光一体的芯片，在华为的荣耀9，还有呢 9X， 还有呢荣耀的一个 A0， 然后 A0S， 还有呢 A0i 等等一些机器里面，它会使用这个显示芯片跟背光芯片一体，就是支撑一起的。它这个芯片边上会有两个大电感。OK， 通过上面的讲解，希望大家能学到怎么判断一个显示 IC 的位置。接下去我们还会跟大家讲解怎么判断它是背光芯片。你看，像这个就是背光芯片，六个角的。OK， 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想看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关注我们。